Unit 11. What day and what date is it today? Listen and learn. 1. 今天是1996年7月23号,星期二。明天是星期三24号。昨天是22号星期一。这个月是七月。下个月是八月。上个月是六月。今年是1996年。明年是1997年，去年是1995年。 2. 一年有365天，一个月有30天或者31天，可是二月只有28天或者29天。一个月有4个星期或者5个星期。一个星期有7天。星期一到星期五是工作日。星期六是周末。星期天也叫礼拜天，因为很多人到教堂去做礼拜。3. 你是哪一年出生的？我是1949年出生的，你呢？我是49年出生的。那你今年应该50岁了，可不是吗？你是属牛的吧？对，我1949年生，属牛。你属狗，对不对？对，我的生日是9月1号。我的生日是4月19号。你的生日快到了，祝你生日快乐。谢谢。 4. John, 你每天都到学校去吗？不一定，我星期一、三、五有课，星期二、四没有课。你星期一有什么课呢？星期一有历史课、社会学课。星期三呢？星期三有文学课和经济课。星期五是政治学课。你一般几点到学校去？一般9点半去，下午3、4点钟回家。星期二和星期四做什么呢？在家学习，或者到图书馆去看书。5. 你星期六、星期天做什么？我一般在家休息休息，家里的事很多，做不完。不出去看电影吗？有的时候去看电影。对不起，现在几点了？现在差2分9点，
怎么了？我该走了，我跟一个朋友九点有约。再见。That's the end of Unit 11.